各位兄弟，大家平安。你会惊袂？什么时阵你会惊？拄到你无法度通解决的时阵，你会惊袂？咱每日拢常常拄到咧变化，咱每日拢定定拄到真侪代志咧变动。啊，这变化、这变动的代志，有诶变化了真紧，啊有诶来真紧，甚至互咱感觉讲，毋知要怎样，无法度通提防。嘛有时阵忽然间代志发生，互咱毋知要安怎样去处理，怎下去，真恶得来适应，特别对伫未来，因为咱面对着会改变变动，常常带来一个未知毋知影的未来，所以咱无法度通来预估，也是来拍算会拄到什么，会安怎，所以咱会惊，这是人的常情。咱基督徒虽然知影讲上帝甲咱伫地，上帝咧照顾咱。但是，咱若拄到困难、改变、变动、重大的问题临到伫咱的时阵，嘛是常常会去感觉到上帝甲咱哪阵亲像不知啊远，吼，常常毋知要怎样是好。毋知你有安尼感觉无？有啊无？有啊无？惊毋敢讲。常常我嘛会安尼，有时阵嘛会感觉。咱来看圣经，以色列百姓嘛，甲咱同款。反正以色列百姓所拄到的，比咱较重大。因的性命的关键，也是讲因的前途未来的代志，也因伫遐会惊，按伫遐会产生情绪的反应。咱拄仔所读的这段圣经。前段应该是出埃及记第13章，咱来看13章、14章出埃及记，咱就会当清楚。伫出埃及记13章，就是以色列百姓要出埃及，要离开埃及，到伫迦南地去。以色列百姓伫埃及已经有400年以上，伫遐受到法老惊，以色列百姓强起来。将埃及人甲政府来甲变过，所以法老就命令用真侪政治手腕办法来压制这以色列百姓。查甫囡仔出世，拢着电死，啊无查某囡仔着放伊活，所以会使讲，大部分人拢受到埃及政府的管制做苦工。做一个不可能做的工课，会使讲叫苦连天。所以，以色列百姓一直咧期待盼望会当离开这个苦海，会当出埃及，到伫因的祖先甲因讲，上帝所应允要去迄个老人甲蜜的迄个迦南地。13章记载这个代志，好不容易真无简单，以色列百姓经过摩西伫法老的面前用10摆甲法老的计较，上帝用10个灾厄来降临伫埃及地，所以法老不得不赶紧恁做恁去，做恁离开埃及，因为恁若阁伫地，对埃及地我法老这边真大的伤害，因为第10个灾害就是埃及地所有的头前仔囝，拢总是无命去，拢死无去。法老真惊，若阁11个，若阁来是要安怎？恁紧甲我离开去。所以摩西浩浩荡荡，就是讲安尼，真正安尼，真正勇壮，真有信心，真正满意，带以色列百姓几若百万的，也伫遐离开埃及，要到迦南地去。14章这段圣经是记载，当以色列百姓来到伫红海面前的时阵，法老忽然间反悔，伊感觉讲，这百姓啊，一个去，我国家劳工都无去啊，
我国家真侪遮个工作就停顿啊。我对我埃及国的影响真大，所以法老就后悔。以前答应摩西遐个代志，就不算数啊，无算数啊，歹互以色列百姓出来，免怎样？这以色列百姓已经靠规定安尼离开埃及啊，马上法老伫14章的第50伫迄个所在讲，甲第70个所在讲，马上下令叫大队的兵马去甲追赶，将这以色列百姓搁甲约倒转来，袂使互因出去。以色列百姓嘛真单纯，俩做讲就出埃及。感谢主，俄罗斯唱歌欢喜，大家伫遐安尼闹热，真顺利出埃及。无拍算到伫半路的中间，当因行到伫头前红海，法老改变伊的主意，发现到后壁阁有法老所派来的兵马。圣经伫遮记啊，第10节到12节咱来看，14章第10节到12节讲，遮个百姓就惊起来啊！就惊起来，各位莫讲，这以色列百姓就是我你咱大家嘛可能会惊起来。为什么？有2个理由。第一，就是头前有红海，咱要过袂当过。第二，后壁有法老的追兵入来啊！遐兵来，绝对有意要甲咱抓倒转去，也是不准咱搁去。咱若要搁去，一定会冲突。要安怎？不得了啦！要安怎？各位兄弟，咱看面对着这2个代志，进前也袂使，要退又转去嘛无爱，就出来搁倒转去，兵搁入来要安怎？咱看面对着这款重大的遭遇啊，以色列百姓因做甚物代志？再看伊做2项代志，头一项因叫天叫地啦。咱有时阵，咱囡仔定有拄来就讲娘喂吼，是讲叫阿爸，是讲拢会叫咱爸母啦，求帮助。以色列百姓呢，向上帝呼求啊，对上帝叫天叫地，这是真自然的现象。第二，搁较明显的，就是以色列百姓对摩西埋怨，拢嘛你，若无你，阮就免走到遮，头前去袂去。后壁追兵来，阮伫埃及敢无较好？无总无嘛死嘛，总伫埃及有地通好种，总伫即个旷野的所在埋怨摩西。各位兄弟，面对着即款的光景，面对着即款的现实，摩西咱看伊并无两骹两手。摩西伫迄个所在随时回答教示以色列百姓。就爱安怎拄着即款的境遇，安怎样来面对？咱讲如何处变不惊？这就是今仔日咱基督徒伫即个时代，伫咱的生涯，咱就爱学习的所在。现在伫遮，我要提醒咱看摩西安怎教百姓，有几项咱面对着即款的状况，咱就爱安怎样？的立场态度，头一项，咱看第14章的第13节，摩西吩咐以色列百姓，叫因唔免惊，唔免惊。各位，咱若拄着重大代志的时阵，讲免惊，免惊，你刚才会有一点怀疑吼？真自然，这个惊伫圣经的证明，这个不要惧怕，有5项的意义伫这个所在，有包含5点的意思。第一个就是情绪上的惊，吼，我捌去较年轻，捌去迪士尼乐园吼，迪士尼乐园有真侪真好耍的项目，有一个叫做鬼屋，吼，鬼仔厝。袂入去时，咱就心内想，内面一定呀暗面蒙的，吼。有人讲好可怕哦，吼。有人入去了后，嘛有时伫门口就听内面咧鸡的声，吼。所以咱会惊。真正有影一个入去吼，看头前一个，
吼，啊，咱嘛会惊起来，根本你就无看到啊，啊，你嘛惊起来，这个情绪上的惊，吼，咱常常嘛是会安尼呢，无代无志，啊，就免惊，要么情绪上会惊，这就是伫遮摩西叫讲，毋免，毋通即款的惊，毋免，情绪上不要怕，吼。第二个就是预计不好的事，吼。你想讲大概吼，无啥物好啦，啊，毋知安怎袂吼。咱举一个例来讲，咱去身体检查，啊，医生甲你讲，你遮有一点哦，都要注意哦。啊，到底这点是好诶是歹，啊，毋知哦。咱一般拢会想啥？会想好诶，也想歹。我敢讲90%以上人就讲，哎呀，当害啊！啊，这点若歹要安怎？你拢毋捌想讲，啊，若好诶要安怎？吼，咱嘛有真侪人尾啊，医生检查讲啊，感谢主，你这点是无啥要紧，已经啥，迄个硬化去啊，吼，还是甚物款诶，咱毋知啦。我就讲，预有个毋好诶代志，就是讲，咱去想象讲迄个结果是无好诶，迄款会惊啦。摩西甲以色列百姓咧讲，免惊。第二种的意义，即个惊的意思，就是咧讲伊即个有个毋好的代志。第三就是对神的敬畏，吼，敬畏上帝的惊。咱知影以前的人敬拜上帝，都爱战战兢兢啊。听讲咧写圣经抄本的人，写到上帝这里啊，啊，就暂停。闭坑诶，去洗手，洗好，七落打，再搁定写。往写到神的迄字、上帝迄字，就要让一格，袂使接落去。哦，这就是啥？敬神啊，敬畏神的即个会惊吼，就是讲上帝是至悬的、至尊的、至圣的，啊，咱就要敬畏他，即个惊。第四种的惊就是敬虔的行为。伫圣经有记载，除了利未人以外，袂使人去摸约柜，哦，约柜就是今仔日咱的啥圣餐桌，所以咱今仔日守圣餐，敢若长老会当捧杯捧盘，哦，会使讲长老来做利未的工作，哦，牧师嘛算利未族的人，哦，所以即款的敬畏的行为，哦，包括至圣所。咱教会还好，有诶教会即摆较开放。我细汉诶时阵，咱迄阵礼拜堂台下顶是袂使随便起来呢，吼，台下顶是袂使随便起来呢，随便起来吼，咱长辈或者时代会甲咱骂呢，吼，袂使学白来哦，吼，袂使。当然，到今仔日咱服侍诶顶面有时会起来，但是咱若看到囡仔起来遮走来走去，咱嘛讲，哎，小弟弟紧落来，这是啥？这是一种敬畏诶行为啦。敬畏的。第五个就是敬拜的时阵，敬拜的时候会怕。那么摩西甲以色列百姓讲，因拄到即款的光景，甲讲无得惊，是咧指去第一种甲第二种的。第一种的就是情绪上的怕，预计不好的事情。这个时阵，以色列百姓咧惊，是互相影响的惊。本来毋免惊，也因为受到别人的影响来惊，结果家己嘛惊，啊听有吼？所以摩西咧甲因讲，毋免惊。头一项讲，拄到即款的种来到遮红海后壁，毋免惊，毋免惊，吼，无得家己惊着，啊嘛毋免惊。摩西伫遐，咱遭遇到代志改变困难的时阵，啥会记哩？并不代表糟糕。当咱拄着困难代志的时阵，并毋是无往